炒海带丝。海带丝洗净，蒜切末，干辣椒剪成段，放入海带丝焯水两分钟，捞出沥干。锅中放入适量油，油温烧至七成热，放入蒜末、干辣椒、花椒炒香，放入海带丝炒匀，加入生抽一勺、醋两勺、盐半勺、鸡精半勺拌匀，撒上白芝麻即可。